这是我的父亲。这个是给我的吗？我们的心曾经如此靠近，那么多回不去的美好时光。妈，我下个月要结婚了，这趟路太远了，你们就别来了吧。跨越了时间与空间，守护着我的幸福。小凡，不管彼此分隔再远，依旧像在身边一样。爸，永远的支持守护着我。爱让此刻沉浸，金色祝福，爱在祈福，喜福结婚今世。